我和国华这么多年了，也没什么可拖了。陈大牙都在，我们就把事儿办了。你说呢，国华？啊，啊！肖春生，你当年一封信就把我给甩了，就当一切都没有发生过吗？我爱过你，我永远都不会否认。幸好是你。 早在我自己都不知道的时候，我就已经爱上你了。